有孩子的家庭啊，春天到了可以备好这5种药，知道一个，家长们都能省不少的事儿。第一个，感冒药，小儿感冒宁颗粒。如果咱家孩子平时抵抗力就比较差，而且挑食，一到换季呢就更容易感冒，这个儿童常用的感冒药呢就可以备上。该治疗的时候呢，怕孩子经不起强烈的药效冲击，家长呢就可以考虑这个药。它是由金银花、连翘等多种成分组成，可以解决小孩子发烧、咳嗽、鼻塞、流鼻涕、咽干、咽痛等感冒症状，药效是比较温和的。说明书里呢，出生儿也可以用。处方呢还添加了经典的中草药组合焦山楂、焦六神曲、焦麦芽治疗感冒症状同时呢，能健脾和胃，能改善孩子感冒难受、吃不下饭的情况，对脾胃比较娇嫩的孩子呢也很友好。第二，退烧药，布洛芬混血液对乙酰氨基酚免疫力差的小朋友呢，一感冒就容易发烧。对于孩子来说，退烧药这2种是比较安全的，但需要注意的是使用的年龄。对乙酰氨基酚呢，适合3个月以上的小宝宝；布洛芬6个月以上的宝宝就可以吃了。第三，抗过敏药，西替利嗪、氯雷他定。西替利嗪呢，6个月以上的孩子可以吃，起效时间比较快，但是呢，维持时间略短一点。如果孩子难受的很厉害，想马上缓解症状，可以吃它。而氯雷他定的2岁以上的孩子才能吃，起效比较慢，但维持时间呢比较长。第四，氧化锌软膏，这个家里有孩子的是一定要知道的，就从最小时候的红屁屁到之后的湿疹、痱子都能用，既能保湿，也有一定的抗炎作用的，而且不含激素。第5呢，就是腹泻的时候吃什么？我建议备上口服补液盐，因为孩子腹泻最怕的是脱水，拉得很厉害，可以喝口服补液盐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如果症状比较严重的话，一定要及时去就医。科普不易看到最后了，希望点赞收藏。